用力掰开，增加空隙，才顺利脱困，但是也让列车延误10分钟。 妈妈拉着5岁儿子的手，关心他有没有受伤，因为男童的左手腕才刚刚从椅子夹缝中间脱困。当时小朋友就是像这样把左手放进椅子中间的夹缝里，结果不小心被夹缝夹住，拔不出来。骑小孩他的手有被他们的椅缝中间夹住，那第一时间我们的司机员也协同这个乘客来一起进行状况的排除。好，那现场经检视后，这个乘客小朋友的伤势也无大碍。情控中心调度保全跟司机员，把椅背用力搬开，增加空隙，男童手才顺利脱困。原来轻轨列车上椅子中间的缝隙最宽处有6公分，最窄处只有2公分，5岁男童的手才会伸得进去，却拔不出来。会想把手伸进去吗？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好奇，你好奇，他好奇心太深，我也叫他不要去摸了。哦。那因为动那边不行啊。其实，在轻轨列车上就跟捷运列车一样，每一节车厢上面都有像这样一个紧急对讲机，民众只要按下这个按钮，就可以直接跟司机员通话。高雄轻轨从试营运以来近8年，还是第一次传出有乘客手被夹住的意外。高捷方面提醒，如果造成列车因此延误，影响其他旅客，可能会有相关罚则，也呼吁家长要管好孩子。记者柯凤仪、邱建勋高雄报道。感谢您收看这节新闻，我是何之玉。